请问冯典传师进会议室了吗？冯典传师，各位前贤，我们再等1分钟。各位前贤，今天由后学习导读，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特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闪善反恶见世人，虎虎降龙加帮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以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诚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以片丹心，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，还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不压平，力令智昏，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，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名，佛家译文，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，克己俊颜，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，文道明聪，存养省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，事成无息，暗室无期，26慎独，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，不伤茶，即不进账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敬礼修身，与汤罪己，桀纣罪人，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，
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悟淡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丹醒，克竹替己。黄香枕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，吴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孟宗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益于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忌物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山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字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礼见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如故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忠。存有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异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倘有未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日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佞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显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
后留名。副主金公合同印证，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，百卦会，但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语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命。经传春千秋，仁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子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因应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哉勿呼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贵不安宁，千载人天中华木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赤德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清殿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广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虎城，四海龙王来铸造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忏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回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诗同明，庭，弟子沈荣洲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父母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回公向于转成天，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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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今天学习导图到这里结束，谢谢点传师，谢谢李任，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好，感谢诗婷前贤为我们导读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各位前贤大德一起护持。诵经感恩哦。啊，好，拜拜哟，谢谢大家晚安，感恩，大家晚安哦，好棒哦，好棒好棒，各位拜拜哟，各位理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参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啊，优秀的前贤晚安啊，大坛主晚安。
哦，优秀的前线，诗婷前线晚安。现将为上诵经功德有网络电视台来经营了，一点点功德也回向给自己的弟弟赵天顺，以九名的祖师慈悲，先我慈悲，帮助舍弟往生弥勒净土外院，感恩上天慈悲，感恩祖师慈悲。